又得洗澡了呀！啊，我都要出汗了啊！嗯，昨晚上你跟谁睡？就娘。跟谁？就娘。啊？跟谁睡哈？三更半夜不睡觉的人吧。跟舅娘睡呀、啊？你怎么扎舅娘的脸呢呀？为了摸着脸睡。要摸脸，要摸手，抓抓抓，是不是？你看你舅舅早早起来煮粥给你吃喽。煮粥吃啊？吃粥粥了吗？还来？还来呀、啊？那你今晚上又跟舅娘睡了吧？好不好？不是叫舅娘过去，你跟舅娘睡。是啊，舅娘今天去你那里了、去我们那里，你跟舅娘睡，好不好？好吗？嘿，看哪里？要这个干嘛？去购物了吧？买东西啊？去买东西了吧？去哪里买？超市。去超市买呀、啊？你有没有钱先？妈妈有，妈妈没有，爸爸有。叫爸爸打钱过来。好吧，打电话给爸爸好不好？妈妈没有，行行有，你说，叫爸爸打钱来。妈妈这个钱是行行的，哦，这是行行的嘛，行行长大娶老婆了，干嘛搞湿了？那外面晒得干了没有？等一下我看一下。来，我去找衣服啊。行，谁推你？啊？舅娘推。是谁推？舅娘推。我们去买漂亮衣服了吧？给你买点，也要给你买点秋天的衣服了。对，要买点打底的。啊，是要买点打底的。不买，等下天冷没有得穿了。啊？好好睡觉了。是谁推的？舅娘推的是吗？不是，他讲我们要梦的意思。去给你买一件漂亮的礼服，好不好？等妈妈办酒的时候，你要不要去送戒指？要不人家说叫你开练习开那个车了，哎呀，你太小了，你都不听指挥的。哎，一早上十个月了，好尴尬嘞！我老下来了，给舅舅抱。你早上不得妈妈抱，妈妈就试了三套礼服。搞定，走了。你要陪妈妈吗？你爸刚才人家那里不是说有八个家的吗？如果那边没有的话，就叫他过来这边吃。对，这边挺多的。哎呦，还渣渣的。不要撞啊！你嘿嘿嘿，不要撞到别人的东西吧。哦，妈，你看路啊！奶，推到哪里去了？哦，不给动奶，你看你撞到人家了，撞人家。不给动奶，走。看路，看路啊！你喝醉了吗？你醉了没有？喝醉没有？逛了一圈，饿了。舅娘要带我们去吃好吃的。巷子，这是巷子里面的才好吃。我都不知道是阿慧带我去的。是吗？哎呦，好久都没逛柳州了。你还先进去看，这里面吗？等一下，舅舅会不会找来呀、啊？第一个巷子口，气死你了是吧？这里是吗？哟，好久没吃这个，排队。吃货果然不一样，那么偏僻的地方都被你发现了。没有，我带你们来，你们谁都来不了这里。我真的不知道这个地方好不好。好多人呢，肯定很好吃，要不然那么多人排队，连招牌都没有。对呀、啊，都不用排队。等一下，我们尝一下啊！哎呦，闻到这个味道，我的口水流了。买好这个，再去买点甜品过来。哇，你好，那个萝卜要五块，土豆要少点啊。那舅娘，我更饿了。不管了，这个是什么，我只管拿。那个红果要给拿点。哦，猪头要干净，要红的要啥？酱料你一定要尝。哦，这个酱料是最好的，是吗？是，这个秘制酱料真的很有柳州特色，是吧？我感觉我过来的时候一定要找你，正吃哦。哪里有好吃的带我来啊？韩寒哎，哟，这里有玩具啊！哎，你都发现这里有玩具的啊？好不好玩？这是什么？我们去吃好吃的了吧？有你最喜欢吃的
牛红。哦。哇，想这个好久了，这个、串串。那天我还跟阿珍说，好想吃这种串串呢、啊。我这个辣椒，我干吃都得。那么好吃、啊？嗯、哦，好香的是吧？我要试一下了，口水流了，口水流了。嗯。丫头，好不好吃？我也要吃了，招牌这个真的，这个很更好吃是吗？哎，不是有管子吗？我怎么习惯了？问一下来呀。嗯，管子。我感觉我回来都没住过，就是回来不用住。嗯，对，你再喝一口这个，味道不一样吧？跟奶茶是什么做的？我不知道，它是太和奶绿。它又不是很甜的那种，嗯，哇，好好喝这个啊！有你都想打包两瓶回去？没有了，就剩两瓶了。有的想打包了，比奶茶店的都好喝这个。啊，你吃不吃？来玩去，有玩具玩不管，等我们搞完再喂它。去，等一下去。嗯，好爽，真的这个酱汁好爽哦。嗯，但是真的很爽，一点都不臭咸。我感觉不够吃，等一下，我哥都还没来，他不来了，在车上啊，他不吃、啊，嗯，可惜了，他喜欢吃饭，你看那个人，哇，太爽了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，啊。就买了那个打底的衣服，想买它那个都没有。表哥，我的订好了。表妹，表妹，呀、啊，有你要过来呀、啊？啊，你要过来呀、啊？哦，表妹，哦、啊，你要跟姑妈呀？哎呦，又想表妹呀、啊？呀。你看表妹过来要抱抱了，到家了，涵涵，家奶奶没有？家了，家了没有？家了，奶奶我回来了。对，带我妈他们过来，明天去参加活动去，一起热闹去啊、哦！娘家，嗯，我们也看一下人家回娘家的活动哦，都没有参加过这种活动。表妹，到谁家了？嗯。还认识吗？还认识吗？标本了都干了。快点吃，带你们过来吃过。干。对呀、啊。来，阿婶就搞玉米来迎接我们。阿婶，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玉米？阿婶。民国县是真的，必须的。晚上我也好睡了吗？都没有睡了。你家这人好特色啊。捧着我的脸睡了。我晚上摸。好嘚瑟啊！妈妈一样的，嗯、这样子的，他都没跟我睡过。你天天能抱就得了。没有，改天我跟你一起睡，你就可以跟他睡了。看一下我们的玉米甜不甜？肯定很甜。嗯。